一笔未知的捐款挽救了他楚一卫的生命。没有3万块钱的话，我肯定就拖延几个月，或者等借到钱再手术。踏上寻恩之路，未料恩人生死未卜。他自己都知道别人捐了，怎么他捐了3万你给别人？为这个治疗起码花了50万。屡次报恩遭拒，他将如何做出选择？他现在要你们来啊？哎呀，没这个。本期的人间真情，带您走进一段曲折的报恩之旅。欢迎进入特种兵生炸椰子之人间真情。人间真情，由生炸就是新鲜特种兵生炸椰子汁独家冠名播出。感知生活温度，寻找人间真情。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江苏卫视人间真情。本节目由特种兵生炸椰子汁独家冠名播出。生炸就是新鲜，我是主持人王志。假如你的救命恩人突然消失了，你会怎么办？我们今天的节目嘉宾卢晓东就面临这样的情况。2012年，33岁的卢晓东检查出患有肝癌，由于病症发现较早，通过手术有治愈的希望，但必须要尽快进行手术。可是对于卢晓东来说，父亲早逝，母亲务农，自己在外打工，4万元的手术费无法凑齐。在患病后，他加入了全国癌症患者之家的 QQ 群，这个群的成员一般是癌症患者和他们的家属，他们经常在群里交流治病的经验，并互相帮助和鼓励。卢晓东在群里发出求救之后，虽然有很多好心人为他捐款，但卢晓东离凑齐4万元还很远。就在求助无望的卢晓东正准备放弃手术时，突然收到了3万元的汇款，而这笔钱正好补足了空缺的手术费。由于病情紧急，卢晓东来不及多想，马上投入到手术当中。然而手术成功之后，他却再也找不到那位给他捐款的救命恩人了。掌声请出今天的嘉宾卢晓东。王志老师好。你好你好，请坐。突然之间收到这个3万块钱以后，你是什么感觉？很意外，很惊喜的。3万块钱对于你来说，当时起到一个什么样的作用呢？没有3万块钱的话，我肯定就是说我家里一下子肯定要借，一下子也借不了这么多。那也许可能我要拖，或者一直拖延几个月，或者等借到钱再手术的。那你知道是谁捐的吗？我当初我是不知道的。你有没有在 QQ 群里问一问呢？我手术后我出院了，然后我在网上我说问，都说没有人捐过，所以说我都不知道。为什么不在 QQ 群里直接找他？我找过，但是都一直没有回答，好像他就是退出这个群了吧。一般的患者会因为什么样的原因？一般的要么就是说自己住院了，要么就是说病情加重了，就是这种两种原因，有一些不好的现象嘛，然后他都会退群的。然后突然有一天，就是一个病友嘛，说江西深港那边好像有这么一个人。那你为什么说得到这个钱了，你要执意去找这个人呢？我现在都没有能力去还他，我最起码要跟他当面说声啊，非常感恩他，是吧？他救了我一命。得知李文娟退群的消息后，卢晓东心急如焚。他担心李文娟的突然退群是因为病情恶化，如果真的是那样，那么他将失去报恩的机会，这也许将会成为他人生中最大的遗憾。于是卢晓东决定不顾一切寻找自己的救命恩人李文娟。2014年11月，心急如焚的卢晓东在当地媒体的帮助下来到了江西省新干县金川派出所，查询李文娟的相关资料。这里一个，82年的，
对，他也是八二年的李文娟。这个是一个，然后这里是一个，这两个都叫李文娟。他这有未婚，他这有个已婚的。哦，他是未婚。对，他是未婚。他是已婚，他未婚。他未婚是未婚的是吧？对。这时候，卢晓东记得病友告诉他李文娟未婚，恰好两个李文娟里的确有一个未婚，并且在农村县营社工作。但是在这家农村县营社里，卢晓东却没有见到自己的恩人。不仅如此，他还从李文娟的同事口中得知李文娟患有糖尿病，这几年一直在四处求医。在得知卢晓东的来意后，同事们都很震惊，他们说李文娟自己需要大量治疗费，却为何还要捐款给卢晓东呢？是不是找错人了？刚刚你们说一下，我们之前老惊讶，他自己都是要别人捐的，怎么他捐了三万钱给皮炎？皮炎很困难，治了好多钱。啊，起码他为这个治疗起码花了50万块钱。同事带着卢晓东来到李文娟家里，李父马上拨通了女儿的电话核实情况，最终确认这个李文娟确实是卢晓东的救命恩人。喂，娟娟。你要呢那个叫你一个帮助人家帮了30000块钱呢、哦那我不晓得。几经波折，卢晓东终于在南昌大学第一附属医院找到了李文娟。你好李文娟。你好。认识他吗？不认识他。那你是不是在2012年的时候捐了300块钱的款让人家做手术呢？我就是那个接受你300块钱，我叫荣运动。这是他们的第一次见面，但却没有想到，那时李文娟的糖尿病已经转成了尿毒症。也心里很难过，因为。我找到我最起码心里想找到是他是健健康康的一个人，我想到我找到他，就是我的爱人是在病床上，自己也生病。见面以后你们都说了什么？我说3万块钱是不是你捐的？他说是他捐的。他说现在看到我身体也挺好的，反正他也挺高兴的。后来你们有联系吗？有一些联系的，因为他我知道他也身体也不好嘛，有的时候我就问问。你想到要还钱？还钱我是慢慢还吧，帮助了我那我肯定我要回馈的啊。我说我稍微还点钱给你吧，他说没事。前段时间我就联系不上他了，我看他 QQ 也没怎么上线，然后有时候也发他的消息他也没回，不知道他是到底是怎么了哈。要么就是他病加重，要么就是说他不想就是说我还他的钱或者这一类的。虽然迫切想知道李文娟的近况，但这次卢晓东却犹豫了。李文娟的突然消失是不愿意让卢晓东还钱，还是他的病情已经恶化？如果是不愿意自己还钱，那么自己贸然前往寻找是否会给李文娟带来困扰？如果是李文娟病情恶化，那么卢晓东将如何面对这个现实？在这样的情况下，节目组接受了他的委托，带他前去寻找李文娟。11月18号入院，12月5号出院，应该是他，我觉得。他现在要你们来啊？哎呀，没这个必要。要我，不可能去捐这么多钱，自己又是这么一个病，看来几十万了。我希望你相信自己，去克服目前的困难。相信自己的身体会越来越好的，不要害怕，不要恐惧啊！特种兵山寨椰子汁，人间真情，马上回来。特种兵山寨椰子汁，人间真情，精彩继续。您现在收看的是由特种兵山寨椰子汁独家冠名播出的《人间真情》，山寨就是新鲜。前段时间啊，我都。联系不上他了，我看他 QQ 也没怎么上线，然后有时候也发他的消息，他也没回，不知道他是到底是怎么了哈。要么就是他病加重，要么就是说他不想就是说我还他的钱或者这一类的。
虽然迫切想知道李文娟的近况，但这次卢晓东却犹豫了。李文娟的突然消失，是不愿意让卢晓东还钱，还是她的病情已经恶化？如果是不愿意自己还钱，那么自己贸然前往寻找，是否会给李文娟带来困扰？如果是李文娟病情恶化，那么卢晓东将如何面对这个现实？在这样的情况下，节目组接受了他的委托，带他前去寻找李文娟。卢晓东提供给我们的两条线索，其一是他曾经和李文娟见面的南昌大学第一附属医院，其二是李文娟在江西新干的家庭住址。接到委托后，我们决定先前往卢晓东第一次和李文娟见面的南昌大学第一附属医院。时间已经过去了有4-5个月了，李文娟现在是否还在这里接受治疗？她现在状况究竟怎么样？为什么有半个月的时间卢晓东无法联系上李文娟呢？所有这一切的谜题就等待我们去解开。李文娟这个病人您有印象吗？李文娟这个病人，李文娟可能应该住院的病人，应该是出院的，已经出院了。是什么时候出院的？什么原因出院的？我先给你查一下。好，谢谢。我尽量给你找一下吧。他，您这边登记的是入院时间是吧？这个都是出院的时间，这个都是出院的。出院的病人。对。哎，这里有一个是吗？12月5号。31岁。11月18号入院，12月5号。出院，那也就是应该蛮符合你的。哎，对，你说的这个病人应该是他，我觉得能找得到他的主管的大夫。我带你找一下医生，问一下。好的。你好，张主任。我们来了解一下，有一个就是叫李文娟的病人，你不知道您有没有印象？这个病人我还有点印象，有印象，因为他好像年纪也不大，才30出头吧，就是已经到终末期肾病。就是民间也就是说俗称是尿毒症，就是比较严重，来到这边来治疗，接受治疗。江医生告诉我们，李文娟在这里完成了一个疗程的治疗后就出院了，而出院之后的去向他们并不知情。这就意味着卢晓东所提供的第一条线索无法找到李文娟。那么此时的李文娟身体状况究竟怎样？她是否回到了老家江西新干呢？阿姨，打扰一下，这个福堂小区32号是在哪里啊？福堂小区32号应该是这条路，没有办法上去吧？好，谢谢。好的，一定会接。差不多就在这边了吧？你好。哎，你好，叔叔，我请问一下，这是李文娟给钱的？对。哦。您是？我是他的父亲。不好意思打扰您，我们是那个江苏卫视的《人间真情》节目，卢晓东跟您女儿之间之前有联系，但是现在有一段时间联系不上您女儿，就有点担心。是这个一天情况。谢谢。那您女儿现在在家吗？女儿不在。她不在啊。她现在身体好不好？还好。得知我们的来意后，李叔叔婉言谢绝了我们的请求，几经劝说，他才跟我们聊起了李文娟的近况。女儿就是您女儿给她捐的3万块钱这事儿，之前您知道吗？不知道，一点都不知道。朱旭频道把她带到我家里来，他说您女儿捐了3万块钱救我的命。我当时听到我懵了一下，我说当时她都在住院呢。住了3个多月，他的也罚了10多万。我说他哪还有钱去捐款？就是对他这个举动，您支持吗？当时听到这个情况以后，讲起心里话哈，要我不可能去捐这么多钱，自己又是这么一个病人，他说我什么都没有想，当时，没有考虑我以后的事情，来治病要多少钱。我就是想救一条命。那你为什么觉得这个小伙子他觉得他没必要过来看是为什么？他家里很苦。我是说，小卢啊，这个钱的问题你就不要考虑这个事啊。这个讲句实在的话，这钱我家里不会要你还。虽然我们家缺钱，
在这个治病的方面来讲，也确实借了很多的钱，嗯、但是不是借了钱，借了很多的钱，我们现在借了很多钱，嗯、但是不是你有多少万债？方便说我们现在十多万了，加了完债，已经有十多万了、他已经这个病谈了几十万了，啊、这样他也留了一段这个话哈，李文娟，你好。最近身体还好吗？我进来一直打你电话打不通，都是关机的状态，是不是很忙或者另有原因呢？我希望你相信自己，去克服目前的困难，相信自己的身体会越来越好的，不要害怕，不要恐惧啊。听到录音后，李叔叔告诉我们，李文娟目前正在新干县人民医院接受透析，他希望女儿能够亲耳听到卢晓东这段录音。在李叔叔帮助下，我们终于在新干县人民医院见到了李文娟，她正在母亲的陪伴下接受透析治疗。从南昌大学第一附属医院出院后，她一直是靠着每周2到3次的透析来维持生命。那么在现在这样的情况下，我们能否完成卢晓东的委托，让他和李文娟相见呢？历经波折呢，摄制组终于找到了李文娟，但此刻的李文娟呢，正遭受重病的折磨，而卢晓东呢，那么想希望见到自己的救命恩人。李文娟到底会不会来到现场呢？我们大家一起来倒计时：5、4、3、2、1。欢迎你，你不是想见吗？来了。你能不能跟我们大家解开这个谜团呢？你为什么消失了？为什么不再愿意联系卢晓东？因为每周都要透析2次，病情很不稳定，就没有跟他联系了。真实的想法除了病情以外呢？他说他先赚点钱，慢慢还给我，因为他看到我，这个病情挺严重的嘛，那我说不用吧，因为我毕竟还有工作嘛，比起他来说要好一点吧。当时捐这个钱的时候，你生病了还是健康？当时是肾衰，还没到尿毒症。就是那你知道这个结果，而且你的经济状况是任何人都比你自己更清楚的，会需要这笔钱，那当初为什么还是捐了这笔钱？当时他是急需这笔钱，而我当时呢，就是说这个病还可以慢慢治嘛，就是说不是急需。然后他呢，如果说没有给他的话，他可能就，当时就没有生命了，挽救他的那个生命吧。我觉得3万块钱还是值得。但是你自己呢？那个时候我也治了差不多有6、7万块钱了。然后当时还剩了一点钱嘛，剩了有1万多块钱。父亲，因为要买药回来嘛，我就告诉他，我说我要买药回来，然后他就给我寄了一点钱过来，然后一共3万块钱，然后就自己留了一点那个，火车票费用，然后就回来了，就这样。但是为什么没有留下自己的名字呢？那我就没想到。我估计他也还不了。但是后来他回过头来找到你的时候，你意外吗？我感到挺欣慰的吧。虽然献出了这笔3万块钱，我觉得，他能活下来是我最大的回报吧。那你觉得父母的不理解有没有道理？我肯定理解他们了，因为这么一大笔钱又不是三千嘛。他们不理解，肯定是因为我的病嘛，因为我这个病要花很多一笔钱，我父亲还要贴补我的病，就是我一直在治病，北京还有南京，南昌都去了，我就一直在治病，从2012年开始就一直在治病，就说是找肾源的话，可能找到了也要将近50万吧，这笔钱确实很不容易赚。在你父母的眼里，你是一个很固执的孩子吗？非常特立独行。
不是固执吧，我就是喜欢自己去承担吧。其实2012年的时候，我的病情已经很严重了，已经到了肾衰竭第五期，最后一步就是尿毒症。当时我都没跟我父母亲讲我去治病，我就自己带着一个包，拿着一张卡，然后就坐上了火车，一个人去山东治病的。我记得很清楚，当时是8月份，当时就是车上全部都是人，我就没买到票，就一直站过去。那个时候身上全部都肿了，我的脚一直肿一直肿。买了一个小凳子，当时给了一个70来岁的老大爷，但是他坐了10分钟就坏掉了凳子，我就一直没坐。当时本来是18个小时能到那个山东，但是因为那个火车上又碰到了那个塌方，我当时记得很清楚，我就一直站了28个小时才来到山东。但是对你这种病人来说是很痛苦的一件事情啊。我当时反正想起这段路程，我当时就想我是不是快要死掉了。我下来的时候就直接是120直接送到医院去的。哎呀，我当时就是好无助，太无助了，我就感觉就这样一直站着。后来我就拿出手机吧，反正就在 QQ 群上，因为当时已经加入这个 QQ 群了，我就跟他联系，他就一直在鼓励我，他说要坚持，他说他当时我还不知道他有这个病，他说我得了这个病我都坚持过来了。然后我就想我要向他先学习这种精神吧。到了山东，我就一个人治病嘛，然后就他就叫我要积极向上，然后说战胜这个病魔。这是一个什么样的群呢？你是怎么样加进去的？因为我在南昌治病，那个时候没治好，然后我就听我们新干就是一个财政局一个老乡嘛，然后他就介绍给我，然后他说你那个群有尿毒症，就是说因为癌症的最终结果就是化疗嘛，然后尿毒症最终结果就是透析。他说你进去里面有很多那个就是这尿毒症这一类人，他说你多跟他们联系一下。然后我说好啊，那我就加入去了。这个群对你帮助大吗？其实我觉得特别大。怎么说呢，首先是从精神上吧，因为当时病重的话有点消极，确实有一点。然后这里面的患者嘛，他们都是很严重很严重的，有些人基本上换这个支架嘛，就是心脏病换支架都好多次了，还是坚强的活下来了。他们一直说你这不是绝症，就是说让我一定要坚强起来。然后我就觉得这个群确实还是挺鼓舞人的，所以我就经常会跟他们聊天，我说不管怎么样我一定要坚强地活下来。我能不能这样理解啊，文娟捐那3万块钱对你来说就是一个救命钱啊，但是现在他这个情况以后你回头去找他，他也从你身上感受到一种力量，但是也没想到如果说他不回来找你，而在你自己特别需要钱的时候，你有没有后悔过？没有后悔。生命其实是很珍贵的，用数字表达生命当作一个一，然后金钱房子轿车就当作后面无数个零。如果说你这个一没了，那再多的零有什么意义呢？所以说我很珍爱生命，我希望大家都来关爱这个生命吧，就说所以我觉得我还是值得的。今天谈到现在，当我在面对你们两个的时候，心情还是很复杂。我很想知道你们未来打算怎么去面对呢？虽然经济上有一定的不然的帮助了啊，但我认为是希望说精神上还是多鼓励鼓励啊，然后也希望他自己来相信自己，好好的去面对生活吧。其实我现在最大的希望就是还是能找到肾源吧。对于他的想法，我觉得，
他毕竟也要生存，第二他也没有经济来源，我觉得就不必要就说一百两百来还吧，还是先把自己的病情稳定好，以后如果说有能力就继续生活，因为生活还是很美好的。我觉得吧，面对病魔不要害怕，不管明天会带给我是困难还是痛苦，我都要开开心心的去面对。不管怎么样，有一个发自内心的愿望，就是希望你们今后要常联系，不要再失去联系。患病多年的李文娟，在卢晓东最需要钱的时候慷慨解囊，让我们看到了她的善良和美好，而卢晓东的淡定和坚强也同样让我们感到美好。所以我们在祝福卢晓东的同时，我们也希望李文娟好人有好报，能够及时找到肾源，取得一个圆满的结果。好，谢谢收看今天的人间真情，感谢特种兵生榨椰子汁独家冠名播出，我们下期再见。人间真情由生榨就学新鲜特种兵生榨椰子汁独家冠名播出。他们被医生判定活不过六个月，刚刚活得好好的，一下下就走了，真的只有两分钟就走了。他们用爱和温暖创造奇迹，或尊严离去，或破茧成蝶。人间真情为您讲述蝴蝶之家。生榨就是新鲜，特种兵生榨椰子汁，人间真情明晚播出。